大概约莫有3000万人受灾，那约莫涵盖这个菲律宾2/3的这个地方。这大小在菲律宾中部，你看这个大小，这个桥被吹得好像什么？好像纸糊的一样。海边来说话，有非常大的这个风吹过来，然后有暴潮。小马可是就说，菲律宾现在全国进入紧急的这个灾难状态，然后动员所有的资源要来应对这个灾情。拍摄的人一直不断尖叫啊！对，雨太大的时候，现在很多他们要救难单位也没办法去救，民众被受困在洪水里面，都在等待救援。那甚至我们看到很多画面，也是民众不幸就往生，就可能去救援的时候，你看到有些尸体就浮在这个，你看旁边还有车子就被这样冲过来。我们都说11月怎么还会有台风啊？是大概约莫上一个登陆台湾的，在11月的时间是吉达台风，是1967年，时隔已经58年了，所以我们一甲子没有看过这个11月再度登陆台风的这个事情，年度来说是第3晚的这个记录。